会推荐3道食材哦，就是除了我们今天吃的这个冰糖萝卜之外，还会有一个茶饮，那是什么茶饮呢？一个是柿饼茶。好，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我们今天的柿饼茶的药膳呢，里面有什么食材跟药材柿饼茶就是说我们用柿饼一个，因为现在也是当令啦哈，因为柿饼现在也是秋天很容易取得的哈。那柿饼茶我们把它切小块，然后在锅子里面呢，我们加水2碗，那小火给它煮到剩下1碗，那就趁热来喝汤。那早晚各服一碗。它的功效就是有润肺啊、化痰，因为咳嗽最怕的就是痰出不来，所以呢，我们很多的食材都是在帮助把这个痰把它排除。好，医师请喝喝看，我也是第一次喝对。好好喝哦，好好喝哦，不用加糖就已经很甜了。对，它本身就有一些甜味。所以像这样的柿饼茶是有没有哪些人不适合的？柿饼茶是还好，因为它就是如果不管你是风寒或是风热都可以哈。但是像刚才那个白萝卜的话，如果你是风寒咳嗽就不是很适合，因为它萝卜的个性它就比较就是凉一点，但是柿饼的话，它的个性就是比较平和。是，那今天呢，医师要帮我们介绍的第3道有关的那个咳嗽药膳是什么？白木耳百合汤。那它是用白木耳10公克，然后百合10公克，那一点点的冰糖哈。那因为白木耳它本身比较难煮，所以它我们先把这2个食材先泡一下要煮2个小时好久。对，因为这样那个木耳才会变得比较软然后我们才能够吸收。那先煮之后再加一点冰糖就可以。百合本身还有补肾的作用，而且它也有一点镇定的作用，所以这2个合起来口感又很好，然后又有一点镇咳，还有润肺还有补肾的效果，所以这个是我们还蛮推荐的，也可以当做就是说还没有咳嗽的时候就可以当做一点，比如说秋天平常的一种保养，那它也是蛮好的一个食材。我觉得我今年冬天可能都不会咳嗽，因为今天在这一集里面我就吃了3样预防咳嗽的食材了。对，那像今天讲的这个白木耳百合汤像白木耳它本身除了说滋润我们的肺部之外，它也可以让我们的血管比较通畅，也可以稍微降低一点胆固醇，所以平常就可以把它拿来当做一个滋润肺部、保养肺部，也可以当做一个降低这个我们的血脂肪、胆固醇的一个保养的圣品。那像这个百合的话它像现在有很多 supermarket 也都有卖新鲜的，新鲜的来煮的话，它的口感就更脆脆的松松的，非常的好吃所以说这2个是非常平价，然后又很容易取得，那对我们的肺部、对我们的心血管都有很好的一个帮助。医师请来试吃一下。那因为这个要炖2小时，我想对于有些人上班可能没那个时间，我们是不是就可以用那种压力锅、快锅来煮？可以啊，可以啊，很快，大概30分钟。对，这个就是技巧上可以因人而异这样。也有一个小技巧，就是就用果汁机这样打一下。就是没有煮那么软的时候，打一下，因为它比较小嘛，所以吃起来也就有点脆脆，也还蛮好吃的，也不错。其实变通的方法都可以。是，其实这些食材平常我们在生活中其实都还蛮容易取得的，然后做起来也，因为看起来做法都不太难。就是也蛮简单，就是2、3个食材就可以。对，就是简单的这种自己食疗的方式，因为毕竟吃药，尤其是咳嗽，你常常会觉得说需要吃蛮多药的。即使是中医我们有时候也会就是说药粉再配合药茶给患者吃，所以就是说他们在吃那么多药的同时呢，也是真的很辛苦，所以用一点食材来帮助疗效这样子小朋友也很高兴然后这样子病程也可以缩短，那口感又好，又可以稍微补充一点就是说感冒咳嗽的时候这种食欲不振的这种效果，所以说是很建议就是说观众朋友可以稍微自己DIY 一下，让我们的病程可以缩短。